中国的驻美大使秦刚发了一篇文章，好，那这个呢是他发推特，然后里面呢这个英文哦没有帮我翻，我只好自己把它翻过来。他说这个是全球第一个什么货柜哦，只可以做到这样，好，你看这个码头哈，对，可以这样做，在天津哦，出现在的是天津哦，是 smart 哈 ，the world's first smart zero carbon， 你看智慧，而且还是零碳的，对，码头在哪里？在天津，然后呢？赵鑫怎么样？你也是留美的啊？对，你在那边不来？他这个人工智慧呢，可以应用在他的客制化的这个 loading 跟 unloading， 就是载货跟卸货，就装卸。对对，翻台可以吧？哈，智慧，对，智慧运用在这个上面。对，那这个嘞 ，wind power。这个就是说这个风力，还有这个是 photoelectricity 风力发这个 photoelectricity， 对，哒啦哒啦，这是光电了，光电，对，光电啊，好，光电。Used to realize zero carbon emission，对，就是没有碳排放了。对，就是靠着风力，还有靠着光电才做得到。在这里，天津港，然后你看哦，这个秦刚发的文有把这个照片PO出来，天津港。智慧零碳港口，全球第一名，第一用，好，然后呢，那这个不就啊？美国是这里啊，美国缺工，而且还塞港，塞到受不了啊！结果你看影响多大、啊？美国现在呢，这不但上海到洛杉矶40英尺的货柜是10000块，到去年同期飙涨了238%。然后呢，美国的玩具业者现在要运货，还只要运送什么又小又软的，就是我们讲那种 stuffed animal， 对不 对？小小的，然后维持利润。天哪！然后很多地方还在缺货，要买也买不到，然后塞港塞成这样。这对照这边，你看可以无人化啊，因为都用 AI 啦。赵鑫差很大呀，这个叫什么东升西降吗？没有错啊，因为美国从这个10月之后一开始一系列的这种节庆啊，就慢慢来的哈，包括万圣节啦，包括圣诞节啦，包括年底的这个大购物啊等等之类的哈，是，所以就是冬季的，我们讲说这个就是 shopping season 哈，马上就要到来。可是与此同时呢，其实如果我们画面看到洛杉矶港的话，你会发现说，哇塞，那个港口塞车的状况跟中国大陆的天津港比，那是天差地远的，天壤之别啊！不仅是对，不仅是这个港口这边塞满了货柜，那货柜是一层比一层高，以前从来没有看过洛杉矶港的货柜可以堆到那么高，原来可以叠这么多层，我们都没有想过。除了这个以外呢，你在外海你可以看到有一大堆的货轮呢，全部都在外面徘徊，然后排不进来哈。对，所以这就告诉大家说，基本上一方面关税把成本提高，第二个呢，缺工把成本提高，第三个呢，塞港塞在这边，那货进不来，你相对的很多成本最后是加在谁身上？加在美国的消费者身上啊。所以这个东西到底对美国有没有好处？到最后所谓的关税战、贸易战对中国大陆的贸易上的敌意，最后受害的人是美国消费者自己身上，是，所以大家就可以把这个怨气，就会发现说这个政策到底是对的还是错的。那过去川普我们已经让他下台了，对，所以我们期待拜登可以转变，就拜登还是把这样子一个困境延续下去的时候，这个怨气就开始反扑在当初批评川普的拜登身上。所以现在拜登在很多的这个政策上面可以说是捉襟见肘，进退两难，而且川普还趁这个时候呢，从背后捅刀，仿佛呢变成了什么批评拜登政策的这个头号先锋，所以我觉得是蛮有趣、蛮讽刺、蛮可笑的。赵鑫，你知道现在他们还怎么样？不要说川普会动不动就去酸他了，但是拜登也是啊，是还被人家讲什么 "Let's go Brandon"。Brandon， 我们本来以为说只是在讲一个谁啊，不是 Joe Biden 吗？怎么变成 Brandon？ 欸、你知道这是什么原因吗？这个就是在讽刺他的脑子不是很好啊，有点秀逗的那种感觉啊。是啊，因为其实听说本来在一个球赛啦。人家本来是用那个 F 什么什么开头的那个字，然后加就讲完那个字之后讲 Joe Biden， 对，好，然后呢，结果就后来就变成是 Let's go Brandon， 然后每个人就都知道说，其实这个就是在酸他的话，啊、是变成一个什么，好像现在流行语啊，就可见得就是多么不得民意的支持，才会变成这个情况。好啦，但是实际上呢，美国的消费者现在倒霉啦，因为这个问题不解决，然后呢。中国大陆真的那么进步哈、啊？那他们其实看了也会怕啊。
那多希望像那样，可是没发展到那程度，所以还是这个样，那还是这个样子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跟这边的问题。来，现在你看 Nike， 大家都知道很熟吧，哈，大品牌嘛，运动品牌。Nike 在美国的库存居然说只剩一个月了啦，降到了30年的新低。然后呢，在美国的华人，你们有感受到吗？啊，我们的华人的朋友，等一下也可以留言给我们看看，说这个美国现在啊，很多华人爱用的民生物资价格都飙涨，譬如买米粉，以前花0.69元，现在要花美金1.69元，差很多哎，多花了1块钱。导游嘛是贵呀，味精哦。味精要少用了哈，但是40块变成100块，玉米淀粉也变成 double， 然后酱油呢，大家家里都会用的啊，1.99变成到2.99元哦。然后现在说 Costco 了、Walmart、Nike 这些知名品牌，预计圣诞之前商品都还要再涨价。Oh my god！ 所以 CNN 就说物价涨，货架空荡荡啊。这个拜登跟民主党面临了好大的政治代价啊！哎，谢大使。这个就是最实际的民生问题呀、啊！你如果这个问题不解决的话，麻烦了。其实你真的都要叫拜登负责，对拜登也不太公平。其实是美国整个体制出问题。只是现在哈，这个等于说哈，这个一起迸发出来，再加上这个疫情啊，再加上内斗政争啊，再加上当然拜登比较老迈啊，他比较脱离状况啊，这是有关系。可是。美国的问题现在出在它的整个体制的问题。是我记得30年前傅高义写这个日本第一的时候，他就已经指出美国的问题。他说啊，他那时候才从日本住了一段时间回美国。他说啊，他从这个纽约坐火车出去哈，结果那个火车突然说故障，说不能够动了。结果他就坐在火车上啊，他就发觉啊，那个。整个火车站工作人员好像若无其事一样，大家也不晓得，没有人在采取任何的这个补救措施，任何的这种救济措施都没有。他说，连乘客都觉得，哎呀，这件事情反正啊、哦、常常发生，没有什么特别啦，没有什么特别。那他说，这个事情如果发生在日本的话，30年前，他说老早你就看到那个日本的那个日铁的这些工作人员哈、哦，已经跑得像那个哈、哦、热锅上蚂蚁。怎么样？不管他有没有在解决，都是在尽力在解决这个问题。可是美国那时候就老生，30年前，你今天你去美国，你很多地方，你对他的官僚跟他的没有效率，跟他的贪腐哈，你会吃惊。美国还有很多好的地方，对。可是美国有非常落后的地方，比如说我以前去考美国的驾照。因为我那时候有一段时间没有，又派到华府去，我要到巴尔的摩去考驾照，到他的那个监理所去考驾照。DMV 啊，哇，真的是叹为观止。那个一个官员坐在那边哈，他一天大概一个上午只接10个人，然后他走一走他就跑掉了，然后大家也不敢敢怒不敢言哦，因为他非常的权威，非常的凶悍，所有去申请的人啊，真的跟小明一样哈。对他那个大官啊，他其实就是监理所一个收件员了、啊，是不敢怒不敢言呐、啊，哇！结果等得快到我的时候，突然警铃大响，说哇什么东西？说消防演习，哇老天、啊，大家全部疏散，然后15分钟回来以后重新排队，我那一天就被他浪费光了。是，所以这个美国你不可以放，你说这个美国现在秦刚讲那个东西啊，对，我跟你讲、啊，美国人知道的人非常少。可是知道的人老早就跟美国政府讲说，你们再不改，美国再不改的话，你现在已经落后中国太多了。是，可是呢，这句话、啊、美国人其实知道的人，他再喊10年啊，美国的港口还是继续塞，因为 Long Beach 的港口哈、啊、塞了不晓得多久了。对。然后我以前在 Kansas 服务的时候 ，Kansas 就一个叫 Inland Port， 他们有很大的构想，讲了10年没有人听，然后现在继续再讲。再讲10年也没有人听，为什么？美国的体制有问题，是、哦、就跟那个奥巴马要修一个哈洛杉矶到旧金山的高速铁路哈，是无疾而终，是没有办法协调，就办不下去。美国的体制就这样，他就做不成。所以美国今天就是在那边躺在那边哈，他自己还自大自满，可是很多国家都在快速超越他。是，可是美国人还是怎么样？下了班还是买一瓶啤酒哈，在那边看电视吃 potato chip，、哎、没有办法，就是变成 couch potato 是吗？
我刚刚我突然那个脑海里面，因为讲到 DMV 嘛，我就想到那个一电影的那个画面，嗯、有没有那个直接在那边办事的人，就像树懒一样，动作超慢的哦。对、嗯，那难道就是美国的啊？奥巴马哈，奥巴马在退职的时候不是拍了一部影片吗？里面有一个非常经典的桥段，这就是美国文化的证明，就是奥巴马自己在 DMV 前面，他因为他退役了，他要考驾照，他在前面排，对，然后 DMV 那个职员就不理他嘛，因为他是平民的哦，奥巴马就慢慢等。也就是一般美国民众的印象 ，DMV 就是等很久没结果的一个单位啊，等很久没结果。好了，可是美国真的有他的问题啊，所以刚刚我们讲民生问题，你怎么解决呢？川普还不忘补刀，你看他最近对支持者寄了一个说我要募款的一个 email 通知，结果呢里面的原因还写因为包括物价飞涨了，所以物价一涨，所以我要跟你来募款呢，真的很故意耶。你觉得川普会没钱吗？真的很故意啊，提醒你这个物价飞涨吧。但是你看现在美国的经济问题，大陆从八月又大幅减持了美债213亿美元，持仓的规模已经达到将近12年来的新低了。赖老师，那你看种种的问题加在一起，还有民生问题堆叠在一块的话，接下来还有州长的选举啊，就在年底啊，还有明年也有他的其中选举啊，那对于拜登政府来讲都是考验啊。选举优先。没有政权什么都没有用，所以你会看到这就是民主政治体制，或者我们讲的选举政治体制所造成的一个后果。台湾不也一样吗？是两年一个地方选举，再两年一个中央选举，那不停的在选举，所以一切都是炒短线。那他只要解决当前的问题，所以疫情来了，因为要选举，所以就印钱，川普就拼命印钱，然后拼命发。然后拜登上来了以后，要维持他的这个民调支持度高，也继续印钱，然后就一直发。他们唯一的办法，可是我觉得现在的情况，其实这不只发生在美国，对，其实也发生在台湾。我们的政客太没有去看大陆的真正的发展，所以对大陆的了解真的是太少了，没有真正的去深圳去看他们的这种 AI 的整个体系的发展，没有到您刚刚讲的港口，例如说大陆这是2017年的时候，他们是先打造四个示范港口，对，就是您刚刚讲天津、是上海、青岛跟广州，对，他这个这些都是智能港。我刚才看到我们有热心的网友都在留言分享，哎，他们智能港就九个人，哦，九个人就可以维持一个港，然后他们整个吞吐量是大概150亿吨左右，哦，那你想想看。对美国人来讲，你跟不上了啦。是，因为你也没有这个技术了，你也没有这个能力，你也没有这个气魄，然后你也没有这个工人，你也没有这个行政效率。好，但是问题就在于说，我们这些政客不去看。所以，我记得前几天读了一篇文章，他就谈到一个美国人写的，他的意思就是说，现在已经不能够用现代化来解释中国大陆，也就是中国大陆的领先已经不能是用现代化的概念了，因为它是一个互联网加的时代，而且它不是，就是中国大陆政治人物讲互联网加是真的有计划在落实在实施，而且按照计划在走。好，是好。那现在的对于美国来说，你整个工业体系不完整，你怎么办？所以赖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现在呢？大陆这样子的发展，大陆这个想跟他经贸合作的很多啊。英国强生他都讲了，他说现在哦，英国不会拒绝来自中国的投资，哎，所以现在是在跟中国在招手吗？可是英国又跟美国紧紧的靠在一起。我觉得英国人的他在跟中国喊话耶。不是，我觉得英国人的这种两面性哦，听听就好了。哦，例如说核能本来是已经签约了嘛，嗯哼，对不对？他们本来的。那个叫什么角的那个地方就是核能厂，那现在要把中国的20%的股份赶走，那他就说，这是因为影响到安全，影响到我的国家安全，我的核能能源怎么可以让中国人掌控的20%，那把他赶走，华为要把他赶走，对，那就是说你不要把他赶走，然后你跟我招手，你要的随意啊，那问题就在我怎么可能会中国大陆的厂商或者中国大陆又不是笨蛋，我又不是呆头鹅。说你对你有利的，我就去你那边投资，然后对我有利的，你就不准我去投资，而我投资成功的也把我干掉，是缺钱缺疯了吗？美国现在怎么会这样呢？说银行户头里面哦，如果是600元呢，都要注意，都要查呀，IRS is watching you 。然后呢，因为有舆论的反弹，所以就说啊，那就改成10,000元。
账户余额超过10000元，提款超过10000元，银行就把这个账户的资料交给 IRS、欸、然后 IRS 就可以锁定稽查、欸、我真的有点吓到我美国的朋友还有美国的亲友啊，都听了觉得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啊，亮哥，你可以解读一下他们在想什么吗？因为叶伦人家有问他啦，说既然要有那么多的赤字预算，那钱要从哪里来啊？那个时候不是有在讨富人税吗？对，然后个人所得税还有企业所得税等等。对对。那叶伦就有讲到这个部分，他就说我们光是从金流里面那些流向里面，我们就可以找到很多逃漏税。所以啊，他的意思就是说，其实我不用磕那么高的税了。是。事实上，他为什么要做这件事？他就认为既有的美国的那个金流体系里面有很多漏洞。然后他要把它补起来。那这样就可以增加税收，那就可以减少科富人税的程度了。有，今天我也是跟朋友在讨论说，应该就是为了要增加税金，增加税入，对嘛？但问题是连600都要查，这谁想的？不是啊，可能很多都是人头户啊。啊？你不要低估美国没有人头户、啊。对啊，很多小商家、无证商家，然后跑单帮的，美国没有上买卖。我跟你讲，美国没有健保的人有3900万人。哦，对。那请问这群人有账户吗？嗯，好，那搞不好有人在运用这群人呢、啊。哦，是哈，但是说实在的啦，这个600这个金额真的是少到我都觉得有点不可思议、啊有。有点同情美国是？啊，不是，同情美国人，而且民主党哎、欸，就民主啊，民主。民主党啊，民主党对这些现象可能更了解了。更了解了，因为他比较了解那个中低层的社会的状况。大部分没有存款的了。是。知道美国也有做过一个调查了，说如果紧急使用能够拿出现金400块钱的。对，很少。那有相当多人都拿不出来。对，嗯哼。但我相信我们现在在收看头条开讲是很多什么。是很多华人朋友啊，华人是有这个，华人没有这个问题了。对呀、啊，所以这种心理上的那种冲击跟震撼就更大啊。所以对不对？我们线上好朋友，你也可以来聊一聊哈，你怎么看？但是啊，亮哥，你看美国真的是经济有问题吗？密西根大学与世界大型企业联合会的消费者预期指标都下滑了10点哦。这个你看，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的时候哈。这两个指标 CB 指数还有 UM 这个指数哦，下跌分别是19跟21点嘛，差不多啊。专家就说现在经济衰退，2021年底美国陷入经济衰退，而且甚至是指到可能跟2008嘛差不多啊、嗯、我不能只看这个指标啦。现在消费会下跌是因为东西变贵了嘛。嗯，对。那而且更严重的是，联准会都一直估错嘛，啊，市场从2.8到3.5，然后到4，现在5点，已经连续5个月都超过5，那个 CPI 啦，对，坦白讲已经完全都估错了啦。那你现在还在坚持说这个通膨是暂时性的现象，坦白讲说服力越来越差，啊，那你如果通膨，大家当然就会想嘛，就是。就是我大概就有些我就要先把它买下来啊，那可是我对于未来东西你可能还继续看涨嘛，啊，那你对你的消费能力你可能就会开始悲观嘛，因为你的所得没有跟上嘛，是啊，就是你的薪资上涨，其实我们台湾也一样嘛，比如说我们现在军工教不是要那个加薪3.3%多嘛，对不对？嗯，可是很可能我们的一些民生用品的。基本的上涨就超过5%以上了嘛，啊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同一个逻辑啦，就他可能开始预期到他未来可能会逐渐生活越来越困难，啊，像我昨天看到那个郭杰瑞啊，因为他是纽约人嘛，他又回去美国了，然后他就在纽约市那边问一堆了，说你觉得东西有没有涨价啊？对，那一堆抱怨的情况都超乎想象之外，因为真的是涨很多，涨很多，涨非常多。对，那很多人都认为说，他说现在买一部车啊，那现在在美国买车都比以前要贵3成以上，哇，3成哈，那这个真是不得了的事情啊，是，就是，所以确实是方方面面都在涨价了。